我是一个中医硕士。嗯，可以跟你连麦吧？证明一下。证明一下啊。证明等一下，我找一下学生证。我找一下学生证，你别着急。又来了，又来了啊！好，首先说明啊，我不会自己挂掉电话，你别给我挂了，具体。你放心，你只要能证明你是中医硕士，我也不挂你，你放心啊。我先给你点个关注。好，我先给你看一下啊，执医证没问题啊。行，我这东西你不敢造假，对，这东西你不敢造假，行，你别急。好，不用找了，我相信你。哪个学校方不方便讲？不方便。哪个城市的？哪个城市的？没必要。不，城市不说就没意思了，哎。你如果说认为自己说的话没问题，城市有什么不敢说的呢？对不对？就如果自愿嘛，是自愿，是自愿，没错，那你最起码你得让大家知道一点吧？你什么都不知道，你上来聊啥呢？我直接证都拿给你看了，你还要什么？你啥信息都没有啊？上来你还查上户口了？那我最基本的我应该知道吧？来，我举个例子，你在哪个城市我应该知道吧？我在中国。我说哪个城市？中国的城市。不，咱们别玩不起，玩不起就没意思了。行了。哪个城市？怎么了嘛？浙江哪个城市？哪个城市？浙江杭州怎么了？杭州是吧？不撒谎。你自己去看看，浙江中医药大学是不是在杭州？行，来，多大岁数了？你查户口呢？岁数最后一个问题，多大岁数？最后一个问题。我58。不，你这就没意思，你在怕什么？我发现很多跟我聊中医的，就是唯唯诺诺的，你怕什么呢？如果你说的话没问题，你怕什么呢？不是，那你问我问你，你为什么要问这个问题呢？因为很简单啊，你说你中医硕士毕业没有啊？执医几年了？那我不清楚啊。我的学生证都还有，我哪来的毕业呢？你没毕业呢。我学生证都还有，我毕啥业啊？那你这个执业医师资格证你是怎么考的？你不是知道一点吗？你不是知道医学生的吗？这个证不是你的。还不是我的，我是研究生，我拿本科的学历去考。本科毕业1年之后，我就可以去考执医证。你不需要规培吗？之后我可以再考一个。不需要规培吗？规培是专硕，我现在在规培啊。你现在在规？我又不是主治，医师资格证。好。我好歹懂一点东西吧。好，说吧。讲吧。说事儿。首先啊，我不会承认，我不否认西医，我只是觉得就是你对中医的态度，也不是说你对中医的态度啊，就是你让大家觉得你自己可以不信，你没有必要说大家都不要信。不要说废话，说事儿，具体的事儿。我觉得你这个态度就很不好。你看我们自己的国家，也包括我们自己的国家也敏感词，不要说敏感词，不要说敏感词。我国家应该不是吧？不要敏感词，不要说敏感词。就是我们自己的这个大家庭都在推说事儿，说具体的事儿。不要说大而泛的。那你为什么还要来让大家不要信中医？我什么时候说让大家不要信中医了？什么时候说的？别人去看中医，哎呀，你这是害了他呀，这不是吗？那请问中医能治什么病？中医能治什么病？你去中医院，中医院能治的病全部能治。举一个例子啊，你不是中医硕士吗？举一个例子。好，那我就举一个很简单的，小孩子儿科，儿科是不是大家很多，包括咳嗽什么的，包括现在比较流行的那个儿科的那个生长贴，都有听过吗？什么？生长贴，就是有的小孩子他自己觉得就是身高不够。我问你，中医能治什么病？
中医能治什么？就是你看，比如说咳嗽，咳嗽可以吧？嗯，咳嗽算不算？中医能治咳嗽。能，哦，那至少小请问，儿咳嗽。好，那我有个问题，我是一个小孩儿，嗯，我今年对，3岁了，然后呢，嗯我到医院，父母把我抱到医院就是咳嗽，老是嗯，间歇性的咳嗽，那请问是什么病呢？那我们中医的判定，首先，嗯你是一个咳嗽，嗯因为在我们中医来说，咳嗽就是一个病，然后呢，我们要分症，对不嗯对？嗯最主要的就是一个风寒风热。那我们嗯看，我们一般都会看一下，让孩子看一下那个舌苔，对不对？嗯嗯如果说舌苔比较红，或者说自己有其他什么症状，我们就可能会变为风热。风热我们可能就嗯用一个银翘散，或者嗯说这个桑菊饮。如嗯果是风寒的话，我们就会用那个如果加上有大汗或者是高热，我们可能三熬汤这种的都会用上去。那用完之后，基本上就能都好啊。都是废这算话。不算有用呢？你怎么分辨我是气管炎还是肺部感染，我中医我为什么要分辨气管炎还是中医感染呢？还是肺部感染？那你当然要分辨啦，因为用的药是不一样的，治疗我们中的医就是治疗的过程是不用药，一样的。我们中医就是这样吃的呀。我不管你是肺部感染，不管你是那个，如果说他是肺部感染，那么他的症状一定会更重，对不对？包括不对，他不可能只有咳嗽，对不对？他不可能不对，只有咳嗽，不，还真他还有可能只会有高。有咳嗽，还真有可能。你会有咳嗽这个症状的病有很多。举个例子，对我刚才跟你讲了，对，我说了嗯一个3岁的小孩进医院就是咳嗽，那你请问你对，怎么去治疗？怎么去分辨？我怎么去分辨？首先，对，如果他进来没有很重的就是很严重，对不对？嗯那我们肯定就先用桑菊饮加减啊，我不是说一定要全部用桑菊饮，我们是用加减，就是嗯，加一点剂量什么的，加一点减一点，或者加一你点其他的首药这样的。先你怎么去判断他的病症呢？我们一看是咳嗽，然后嗯，呢，首先病它是咳嗽，然后症它是一个风热，我们就用桑菊饮，我知道他是什么然后桑菊病呢？饮基本上它进去咳嗽不是好，首先他的病叫做咳嗽，症叫做风寒，嗯，叫做风热脾肺，不对，你这是病和症开上我都有了。帝视角。就是会引起咳嗽的病有很多，比如说最简单的感冒、肺炎，还有什么支气管嗯，炎，还有什么肺结核，还有什么好，哮喘，还有什么，对对对，甚至连冠心病和心力衰竭、心脏上的问题都会引起咳嗽。那请问好，等一下啊，你怎么去判断他是得了哪些病呢？好，首先啊，然后你看我经常在儿科，没回答我一个的问题，小孩子过来，包括你，没有回答我的问题。好啊，那你之前也没有我再重复刚刚的问题，我们还在回到第一个问题，我说了，我现在你为什么要抱了一个孩子过来，孩子不会讲话，父对，母不是专业人士，我知孩子咳嗽，好，嗯，你看他一过来，你就用你西医的视角来看，我们用我们中医的视角来看，你不用西医过来，西医视角，你小孩子过来，我现在就跟你说有个孩子咳嗽，你怎么治疗？你过来，我看到了，如果是单纯的咳嗽，那我就会用银翘散。单纯的咳如果是嗽，风热的话，我对，就就是用银翘散。单纯的咳嗽。对，如果只是单纯的咳嗽，我就用如果还是风热，我就用风热是什银翘散。么意思？那么风热就是风热袭肺，就是一种中医里面的一种症型。什么意思？评判标准是什么叫什么？什么意思？评判标准是什么？我们如果小孩子咳嗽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们看他的舌苔，对不对？你说他然后风热这个评判标准是什么？因为这个东西也是别人教你的嘛。如果他是舌苔以什么标准教的是你？偏红的，什么？如果我们老师教的我就是舌苔如果是偏红色的，我们就首先包括咽部如果是红色的，我们首先会考虑风热，你老师没有常识，懂了吗？你的老师没有常识，因为每一个人对颜色的敏感度不一样。
那你是色盲，那当然不能当医生。不是啊，这是事实啊。本来是人与人之间的这个对颜色敏感度本来就不一样啊，视神经的感知本来就是不一样的。你说舌苔偏红，那每个人的眼睛本来都是不一样的。什么叫偏红？什么叫不偏红呢？我这不是抬杠啊，这本来就是啊。正常人你自己红不红，你看不出来啊？哎，你看红与红不红的这个标准，每个人是不一样的，视神经的敏感度是不一样的。好，我们就你这个就属于抬杠，纯抬杠。这怎么能是抬杠呢？这本来就是啊。不是为什么是抬杠？而且我告诉你，医学还真就是抬杠。你是人吗？我问你，你是不是人？我是人呐。你是不是人？我是人啊。那有的人看起来你就不是人啊，比如我看起来你好像就不是个人，那怎么办呢？那你觉得你是人吗？你是不是人？你看你这才叫抬杠呢。你都说我不是人了，你这不是抬杠吗？每个人看的视角不一样嘛。每个人看的视角不一样。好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？好，包括你们就是包括西医，我不是说否认西医啊，就是一个你像小孩子带进来，我们肯定是从没有很严重的症状，我们肯定从轻看他的病，对不对？他咳嗽，我们肯定先按轻的来。如果说他两副药下去没有效果，我们自然他肯定一般就会再回来再看，对不对？你已经如果说失职了，因为你什么叫两副药下去没效果再来看？那如果说他是由心力衰竭引起的咳嗽呢？可能两副药之后可能都会发生不幸。如果是冠心病呢？两副药之后都有可能发生不幸。如果是肺结核呢？会传染更多的人。你这是完全不负任何责任的，你这是靠蒙。那我问你，一个病人进来了，先拿简单的药先试，不行了过2天再来看，这纯粹是靠蒙啊，不负任何责任的。好，那到我说了吧。如果是肺炎，严重的肺炎，2天人就没了。好，到我说了没有？说。好，比如说你现在带了一个人去三甲医院啊，西医的三甲医院。比如说带你家里人，就带你儿子或者是什么人，3岁带过去他那里看。那你觉得就是当时没有症状，没有什么症状，然后呢，你过去，你觉得他会给你开什么？不用假设，我来告诉你。我知道你不知道，我知道，你怎么知道啊？你怎么知道我不知道啊？我先说。哎，不是你说好吧？我先说。我先说。因为我是这个像那种三甲省级的三甲那种我也进去过，就是我也在那里待过。一般如果没有很严重，我们就是西医的他也不会说一来就给你什么血常规啊、CT 啊、X 线啊都给你拍起来，对不对？我没有说错吧？都开的。因为很简单，你不用假设。我之前我是常年的气管炎患者，我初中的时候我得了3年气管炎，去医院就是一套流程，验血、拍 X 光啊，然后呢会看一下扁桃体。不可能，你自己去问一下你直播间的人有没有说不是说验血啊，验血拍 X 光啊，很正常的。是不是不是验血拍 X 光那是住院的流程？而且我告诉你，不是住院，我再告诉你，而且还会再就是做一个心脏的那个心电图，就是验血，这个是心电图拍片。不是你是纯傻逼吗？不，自己看弹幕。我不会看你的弹幕的，我不会看你的弹幕。我现在怀疑你不是医生了。我的意思是，我现在怀疑你不是医生了，先打个假吧。左心室和右心室中间是什么？左心室、右心室是室间隔嘛？啥狗你是？室间隔是吧？皮肤表层以下的组织是什么？皮肤表层以下的组织不是那个包括肌肉啊，还有一些脂肪啊。等于没回答，请告诉我表皮下面是什么？挨个说它的结构。真皮层。还有什么？没问题了吧？
那不是，你不是真医生，我们就告不是真医生。这种医那我再生的东西拿出问你一个，来还问我不是真医生。这个执业医师资格证满分多少分？ 360分过600分，什么没听懂？满分600分，360分就过了啊。这个说的是没问题的啊！你竟然是，你别打假我你了，竟然能拿到执业医师你别打假资格证，我了。你竟然能拿到执业医师资格证，天哪，令人啧舌！我没有看到你身上有任何的正真本事。常就是，因为我没有跟你聊西医的，好吧？我没有跟你聊西医，你我是聊什么？你聊我是什么都是不中西我都有合格的，学过的。聊什么都是不合格的。你聊中医你也聊不过我。聊中医聊不过你，连风热是啥你都不知道，就怎么那表示中医风热是啥？你啥的？告诉关键是我一下。风热，我们说有六淫，风寒暑湿燥火，那怎么分为判百病之长判断一个人是否风热的标准是什么？啊。我刚刚不是已经说过了再吗？说一遍。风热，嗯风热要看是什么病，因嗯为我们的话一般症的话都是又开始顾左而言他了，症都是就是没标准，发病地为主。看心情，就是看心情。那行，风热标准是什么？你得能说出标准呐。说了在哪个病里，每个病里面的它的表现都不一样。再举一个例子，举一个例子。对，举啊。或者你用的什么手机啊？怎么卡呀？我一点都不卡，是你卡了。不能是用苹果吧？啊，我一怎么这点都不卡，么卡呀？是你卡了，开始转移话题了，就是不回答。来举一个例子。你都啥了，胡子？我一点都不卡，是你的问题。回答问题啊！说话。都卡成啥了你？我一点都不卡，我已经跟你说过无数次了。我听不到你说什么。不是开始装卡是吧？不，你装卡就没意思了，装卡就走呗，就跑了是吧？我听不到，你真的很卡。我一点都不卡，我听得很清楚。不是你故意是吧？你不想聊挂了就行了，没必要。来，我想给他挂一下啊，先给他。